新竹市光复中学餐饮管理科学生历经多年的专业培训后，在5月15号办理学生毕业成果展“时光想想”餐会，要向现场来宾、老师以及家长展现菜单设计、外场服务、饮料调制、点心制作、刀工技巧、中餐及西餐烹调等技术的学习成果。那学生从整个一个菜单的一个筹备，跟再结合了课堂上的中餐、西餐，然后饮调、这个烘焙以及这个外场的接待跟场地的布置，所以应用了在课堂上里面所学的专业知识跟实务的一个实习经验，那我们也观摩了非常多这个国内外五星级饭店相关的一个做法，那让孩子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展现出他们在3年所学的一个学习成果，那也非常开心有这么多的家长共同来参与。我们这次的主题是设为时光想想，其实就是把学生平常他们实作练习的课程，然后结合，我们把它分成5大组，从外场、中餐、西餐、烘焙、饮调，那我们老师都是专门的，指导学生从前面设计菜单，然后到试做，到整个成品的展现，其实都是希望就是透过这些实作课程，让我们的家长可以亲自来体会看看，然后看学生平常在学校的表现。一早，学生们就在实习工厂内忙着备料、烹调以及摆盘，空气中香气四溢，呈现的料理也个个是色香味俱全，让人食指大动。像是这次负责制作缤纷马卡龙以及北海道戚风蛋糕杯的学生陈宇珍，本身对于烘焙领域非常有兴趣，平时就积极参与各项烘焙竞赛，这次能够将自己的手艺让家人品尝，也让他感到非常开心。我觉得在准备这些过程中呢，会让我们需要用到高中所学的东西，加上老师们教的，还有学长姐们也有教我们很多的技能，包括挤花，还有一些比如说蛋白小泡的部分，还有蛋糕该如何去制作，然后过程中也要很细心，要很有耐心的去做。然后爸妈今天来呢，让我感到十分的开心，然后也可以让爸妈看到我们的成果还有成长。我主要负责的是缤纷马卡龙的部分，然后在制作过程中呢，会需要很注意它的每一个细节，譬如如果一个失误，一小小的失误，就会造成它整个没办法呈现。不好意思，那今天的呈现满意吗？很满意，是我有史以来做的最棒的一次。这次参会约有80位学生家长特地排开工作行程前来参加，看到孩子们有条不紊的优秀表现，家长们也纷纷拿起手机拍照，并大口品尝美食，以实际行动肯定孩子们在餐饮管理科学习过程的付出与努力。蛮骄傲的，而且很惊喜，就是这么丰盛这样子。然后他在家里也会就是学校做过的，他也会在家里跟我们分享这样子。平常在家就是做一些就是比较家里比较常吃的菜，他没有做这种就是看起来很可以拿出去买的菜，其实没有看过。对对对对，所以今天我看到我觉得还蛮开心的。我们本来一开始觉得他来这边，我们很怕他没有专心在这一块，就是只是来玩的。但是我觉得，这3年下来，他蛮让我蛮惊艳的，对对，而且他对自己还蛮有想法的，他对餐饮这一块还蛮有自己的想法的，是我觉得蛮荣幸的。光复中学餐饮管理科除了有完善的实习设备、良好的教学环境与专业的师资之外，同时也在专业课程中融入证照教学规划，并安排夜师进行主题式特色课程，让学生在校期间就能体验业界专业食物制作，提早做好升学或踏入职场的准备。记者简淑琪采访报道。